常规的飘花翡翠手镯型，除了山水、人物或龙等神兽题材，还能雕刻什么？今天分享的这件材料，我们设计了一个打擂台的画面，也是一个比较雅趣的风格的尝试。先来看看材料，俏饰是个大难题，而且像这种比较厚的材料，最好就是通过生浮雕、镂空雕等手法来调出种水。别卖关子了，聪哥，我要看打擂台。我要说的是昆虫界的扛把子蝈蝈。首先把下方绿色部分俏饰成茂盛的枝叶藤蔓，上方两只蝈蝈面对面对峙着。双须高挑、剑拔弩张、神气十足的姿态。其实像这样的风格是参照自宋代院体花鸟画，一只小虫、小鸟，一枝花，甚至一丛叶，都活灵活现，楚楚动人。蝈与国同音，寓意着国家富足，代表着阳刚武德。也有着多子多福的祝愿。我们整天和石头打交道，就是在和大自然沟通的过程，用翡翠来表达这种同以自然为师的写实风格。宋代花鸟画是国画艺术的高峰，是非常值得我们去学习仰慕。我是阿聪，带你看遍万种翡翠定制。